我觉得星座说的性格还是挺准的，这个性格方面，哎，伯虎宝宝，伯虎，你是不是也觉得你有时候有点纠结？家庭决定，其实也是吧，就是假如就是我妈跟我说你要找对象的话一定要看看家庭，就是有的时候呢一个男孩子的性格是跟家庭有绝对的关系的，你想要看家庭，你要想知道他好不好，你看看他的父母，看他的兄妹，看他对父母对朋友对兄妹啊，对他的态度，他对他们的态度要看准了。小雨，如果你直播间都是白羊座，你会喜欢不？喜欢啊，白羊座的人热情奔放呀。我爸妈以前老吵架，我妈和我爸也老吵呀，吵完就好了。而且我妈特别贤惠，虽然说你再这样你病了我再也不管你了，可是每次啊，就是我爸不是身体不太好，我爸住院的时候都是我妈跑前跑后，真的有的时候你们不要觉得啊，就是有的女人很会说你就觉得很感动，其实会说不算什么，能做得出来那才是真爱，真的。天秤座的人呢，就是我觉得天秤座就是长得基本上外形都长得会比较好一点，真的就长得好看。欢迎琪琪。对，天秤座的人性格特别好，就是人缘好，人缘会比较好，真的。白羊座独立，对，白羊座也是很讨人喜欢的一个星座，真的。你媳妇是不是白羊座的？狮子很霸道，但是我上个男朋友就是狮子座，挺好的，我觉得挺仗义的。我比较欣赏仗义的男生，就是很仗义，就是女的一哭，然后他就受不了了。对，就是这样的。天秤座的男生呢，就是比较大方，比较温柔。就是交际手，就是有交际的魅力，所以呢就是比较容易讨人欢心。小林小哥哥你也比较讨人喜欢呀，就是有那种与生俱来的那种风采，就算长得不咋帅，然后也会觉得让人觉得挺帅的。哥，我挺墨迹的，我真的觉得我最大的优点就是啊，我最大的缺点就是墨迹，我他妈的太墨迹了。我就是墨迹的那个人。欢迎总管，欢迎琪琪。像我就只会哭，你哭你没爱哭，我看到你哭我就受不了了，我去。对，猫咪好乖的，他最大的愿望就是每天就是不管我忙不忙的时候，只要我在家，他一定要离我1到2米以内，最好1米以内，所以他老是爬到桌子上。对，我们家布偶跟虎斑的性格完全不一样，真的，他就是喜欢跟我在一起，就是不管什么时候就喜欢跟我在一起。小雨什么时候生日？我快过生日了，兄弟们，比如缺个东西我就马上去买。白羊还想值不值得买，那人家会过日子呗。哎，欢迎水香哥，欢迎水香哥，水香哥晚上好，水香哥我们大家都想你了，水香哥么么哒，水香哥这个今天心情怎么样？水香哥今天有没有好的事情发生？来把水香哥抱上麦去。水香哥晚上好，水香哥你好。Hello， 水香哥我这么热情的，你怎么不冒个胖呢？你太不给我面子了，你太打脸了你。天蝎和白羊不怎么配，真的，一个水一个火，水火不容。宣传迷信，我没宣传迷信好不好？
你上麦来了，来把那个游戏人生报上麦去，你刷祖光呗，都把你报上麦去了，你还好意思不刷光？朋友可以，恋人迟早出很多问题，水火不容，真的，我觉得不太合适。不知道何时鬓角已染霜，不知道何时颜容已沧桑，忽然怀念从前那些逞强和懵懂无知的年少轻狂，一瞬间分身，人生太短暂，一瞬间发现路不再漫长，还没腾出双手拥抱自己，时光轻易走的这么匆忙，怎么刚刚学会懂事就老了，怎么刚刚学会包容就老了，怎么刚刚懂得路该往哪儿走，怎么还没走到就不老了，怎么刚刚开始成熟就老了，怎么刚刚开始明白就老了，怎么刚刚懂得时间不经用，怎么转眼时间就老了。谢谢小莹莹，感谢我们真爱台的兄弟们啊，欢迎我们的沉默，他们琪琪，他们总管，他们奈何兄啊，宝宝是结束直播了呀，来欢迎宝宝家的哥哥们，各名叫一晃就老了，哎呀腰疼，腰疼是什么原因啊？还腰闪了，看不见我，我腰疼啊。不知道何时鬓角已染霜，不知道何时颜容已沧桑，忽然怀念从前那些猖狂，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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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，不知道发现人生太短暂，一瞬间发现路不再漫长，还没腾出双手拥抱自己，时光轻易走得这么匆忙，怎么刚刚学会懂事就老了，怎么刚刚学会包容就老了，怎么刚刚学会懂得就老了，怎么还没走到就老了，怎么刚刚开始成熟就老了，怎么刚刚开始明白就老了，怎么刚刚懂得时间没经用，怎么转眼之间就老了啊，你们这样真的好吗？刚刚学会懂事就老了，怎么刚刚学会包容就老了，怎么刚刚懂得路该往哪儿走，怎么还没走到就老了，怎么刚刚开始成熟就老了，怎么刚刚开始明白就老了，怎么刚刚懂得时间不经用，怎么转眼之间就老了。宝宝不接呀，你们宝宝不接呀，哎呀真的是这孩子飘了飘了飘了。管理呢？管理，我每天直播的时候你得出现啊，你得公屏上带节奏啊，你动不动就在公屏上，你得好好表现上一个礼拜，对不对？你得让大家幸福。最近很不听话，他没接呀、啊，给他发了，他没接。